你要小鸟依人是吧？小鸟依人的前提，你得是只小鸟才行，对吧？你不凶，这个时候他立刻就让你依了。我倒觉得你们俩挺合适的，就是一家里面两个都是这个，完了，这家就动不了了，全家都是你这样的，也完了，天天打架，也没人做家务，都是动脑子的，我简直。 二位好啊，首先最重要的一点，姑娘，咱别着急，就是你人生是有多大的事儿赶着，必须得去在那个时间点完成才行吗？赶着结婚，赶着生孩子，还必须生属猪的，人生是要按部就班的走，但是你不能说什么事儿都急着往前赶，我就感觉你这人生火急火燎的，每天都在打仗，你说你累，你以为你身边的人不累吗？ 都累，我听着这一场，你们俩下来我都累。你有这功夫，你还不如回去赶紧弄那电子请帖呢。而且我再说的现实一点，闪婚，感情基础在什么位置？那结婚本身就是对感情的一个试金石，结婚会出现无数的波折，无数的风波，甚至有多少人就在结婚婚礼当天散了。 所以，如果按照你的要求和你的标准和你的这种作的这种的性格去针对的话，他现在能到现在这一步已经是非常不容易了。在你们两个人感情基础这样的情况下，所以我们不能事事要求完美。我问你，家里所有的东西放在哪儿，你全清楚吗？我知道，你知道吗？我知道，但他不一定知道。你有的时候还问我呢。他是你用的东西，我才问你的。 所以，如果要是一直这么叫下去，真儿的话，你觉得这日子能过吗？夫妻结婚过日子就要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你要如果一直这么较真儿的话，太累了。然后咱们踏踏实实，慢下来，别那么着急，好吗？好，谢谢。男生，你希望我继续说他吗？我觉得说轻一点吧。 <笑>你想得美！我要说你了，你这都是他的问题吗？我承认我在装修。你承认你有问题是吧？对，我知道。你的问题是什么？是我觉得我太依赖他了，我觉得他这些事情都能搞定，我就不把心思放在上面了。对，你有一个偷懒的理由，让大家觉得哎，天经地义。为什么他太强了呀？对不对？他性子急，他是每件事情的发起者，所以你我就老老实实做跟随者呗。因此你就偷懒了。
对吧？很多事儿你应该去过问。对，我顺便反驳一下陆琪老师，谁说婚礼对于一个男人不重要？谁说一个婚礼男人他不是主角，只是参与者呢？你不穿西服可以吗？不行。你穿的西服不合适可以吗？不行。对呀、啊，所以在这些事情上你就偷懒了，偷的还天经地义、理直气壮，这是你的不对之一。不对之二，你能理解他的想法？你能理解当一个女人在办一件事情的时候，明明是应该两个人同时合作的，但你没有参与，你的参与感不够，你可以理解吗？嗯，我知道。但第三一点你肯定理解不到，你知道为什么他现在是这样的？我觉得多多少少他现在是犯了恐婚，因为太快了，因为闪婚，很多人其实面临着很容易出现矛盾问题的事情，两件大事嘛，就是装修和婚礼嘛，对不对？这些事情都应该是在结婚之前、领证之前，大家经过充分的磨合之后共同去做的一件事情。装修非常能看出一个人，如同旅游一样，装修那太累了，不是你想的我做做家务，我要想学学习，然后我现在工作请不了假就可以的了，太繁琐，就连老丈人因此扭了腰你都不感恩。其实他就想要一句话，不要你做什么，就要一句话，你都不放在心上，很伤心的。而且他现在恐婚了，知道吗？叫婚礼了，哎呀，证儿已经领了，但是突然发现你有这样那样的矛盾，那这样那样的问题都需要他一个人面对，他害怕了。他对未来已经觉得，哇，你给我点理由好不好？我们能一起把这日子过好。所以，短时间的这个结婚结合，又短时间碰到了两大问题，所以他需要两个人同时面对。你此时缺位了，明白了吗？明白了。女生呢，一个建议，闪婚，所以你就一定要把闪婚之前要上的节课呀，婚后要补回来，慢慢来，放松，少一个电子请柬，你化成一个微信请柬一样，我微信邀请文字一样，所有的完美不在于说你的道具那件事情做得很完美，而在于最无形的东西做得完美，去邀请了。你的用词很诚恳，对吧？你现场表现很好，比那个硬件有形的东西要来得更加的实在。另外，既然闪婚了，我们有一定的问题了，就不要再去闪孕了，明白吗？不要相信我一定要什么宝宝，只要是我们共同孕育的就是最好的，明白吗？就这样。